森林与我们的关系。森林被称为地球的肺，它们不仅是美丽的自然景观，还是维持地球健康运转的核心系统之一。无论是我们每天呼吸的空气，还是我们吃的食物，都与森林息息相关。然而，全球森林正在以惊人的速度消失。今天，我们来聊聊森林为什么如此重要，以及我们能为保护森林做些什么。森林是地球的氧气工厂，森林通过光合作用吸收二氧化碳，释放氧气。这个过程是地球生物得以生存的基础。一棵成熟的大树每年能产生约118公斤的氧气，足够4个人呼吸一整年。全球森林每天提供的氧气量几乎支持了全人类的生存。碳储存库，对抗气候变化的天然屏障。森林是地球上最大的碳吸收器之一，树木会将吸收的二氧化碳储存在木材和土壤中，减少温室气体的浓度。事实上，全球森林吸收了人类活动产生的约30%的二氧化碳排放量，帮助减缓气候变化。如果森林遭到砍伐，储存在树木中的碳会重新释放到大气中，成为温室气体的一部分，进一步加剧气候危机。生物多样性的家园。森林孕育了地球上80%以上的陆地物种，包括各种动物、植物和微生物。热带雨林，如亚马逊，仅覆盖地球表面的6%，却拥有超过50%的物种。森林中的生态系统相互依存，例如，蜂鸟与某些植物有专属关系，失去其中之一，另一个也难以生存。森林物种不仅对自然界重要，还为我们提供了食物、药物和其他生活资源。许多抗癌药物的活性成分就是从森林植物中提取的，防止土壤侵蚀与灾害。森林的树根稳定土壤，防止风和水侵蚀土地。当一片森林被砍伐后，土壤失去了树根的固定作用，容易导致水土流失，甚至泥石流灾害。森林还能调节河流流量，减少洪水和乾旱的发生。没有森林的地方，极端天气对生态和人类的影响更为严重。调节气候，天然空调系统。森林在调节地球气温和水循环方面发挥了巨大作用。树木会蒸腾水分，形成水汽进入大气，促成降雨，维持地区气候稳定。热带森林对全球气候特别重要，例如亚马逊森林的蒸发作用，直接影响南美洲的降雨模式，被称为非河。森林与人类的关系。森林直接或间接支持了全球20亿人的生计，特别是依赖森林资源的原住民和农村社区。世界上约25%的医药产品来自于森林，这意味着森林的消失也可能阻碍人类未来的医学进步。此外，森林还是灵感的来源，人们常常到森林寻找内心的宁静和创造力。森林的危机、数据与现状。世界每年约有1000万公顷的森林消失，相当于一个葡萄牙的面积。主要原因包括农业开发，如种植、棕榈油、黄豆、非法伐木和城市化扩张。失去森林意味着失去氧气、碳储存和生物多样性，带来的是更加严峻的气候挑战。我们能做什么？减少使用木质或纸质一次性产品，支持可持续产品，购买有可持续认证如 FSC 认证的木材和食品，参与植树活动或支持保护森林的公益组织，守护地球的绿色未来。森林是我们的朋友、保护者和生命之源，每个人都可以为森林的保护贡献一份力量，让我们的后代也能享受到大自然的恩惠。行动虽小，但影响巨大。